是佛法的大慈大悲，是见佛陀的度生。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心灵讲座。最最浅的却最重要的，也希望各位用尽各种方法告诉别人，因为现在这个世间人必须要从因果教育开始。但是各位，如果你以大悲心来推动因果，那就是一个最高的菩提心，最高的品位啊。佛法没有深浅，世界需要什么我们去推什么，只是我在一开始我必须解释的非常清楚，希望各位用无上心来念所谓最浅的仪轨或是念佛，但是太重要了啊！因为世间所有人都希望快乐，不要痛苦，那我们要告诉他怎么样得到快乐，怎么样不要痛苦啊，所以能够参加慈悲的共修啊，力量很大。所以来一心顶礼宝智禅师。宝智禅师是佛菩萨的化身啊，那化成有神通的宝智禅师来度梁武帝啊，因为度化了梁武帝，我们汉传佛教才能够这么坚持吃素，吃素啊。那梁武帝呢，宝智禅师有他的智慧啊，因为达摩祖师也来见梁武帝，那达摩祖师直接讲空性，梁武帝听不懂。梁武帝是个世间的皇帝，他从有里面去修啊，所以他比较喜欢听善恶业报，所以宝智禅师很方便跟他讲这个。不过梁武帝也很可怜，梁武帝最后怎么死的？饿死的。因为梁武帝坚持吃素嘛，所以他有一个叛将姓侯，故意把他关起来给他肉，天天给他肉，也不给他饭，就是肉，看你要不要吃。这梁武帝坚持不吃，就这样活活饿死的啊。那当然这个饿死有他过去世的因，因为梁武帝过去曾经把一只猴子，所以这个人还姓侯嘞啊。这只猴子农夫拿水果去拜佛，那身里面的猴子呢就来偷那水果，所以这个农夫他观察是一只猴子，所以就去追这只猴子，那猴子就躲到一个山洞，他就用石头把它塞起来，那只猴子活活饿死在里面。所以这个农夫因为虔诚供养，所以做了皇帝梁武帝嘛啊，但是因为他害死那只猴子饿死，所以猴子来投胎做猴景，他的爱将。我告诉你，欠他债的你才爱死他，所以叫爱将。你最爱的就是你过去最恨的，你这辈子最恨就是你过去最爱的，听有无？你爱的要死，事实上他是你的仇人，几百世的仇人，你敢扑一捆啊？你呢？冤亲平等，只是你不知道而已。啊，所以梁武帝很爱这个侯景，是他的最宠爱的大将，就是他背叛他，背叛他，然后呢让他活活饿死。这个就是因为
梁武帝没有进一步修达摩祖师的空性，执着这个功德嘛。当然这个都是一种示现，梁武帝也好，宝智禅师也好，达摩祖师也好，都是佛菩萨示现，他必须演这一部戏给我们看，什么是因果，什么是空性，然后呢留下这一段故事让我们去了解思维啊。那所以我们呢顶礼宝智禅师，那以后各位这个最好用唱的啊。所以但是我们现在念的时候大家很认真，因为认真是闻空性，然后念的时候你要观想看看你的声音融入嗡阿吽地狱道恶鬼道，透过我们的网路人间世界都听得见，大家一起念的啊，一段一段，然后你在念的时候你要把这个意思也了解，而且你又发愿我也要这样做，我除了相信我真的要这样做，就进入那种实修闻思修一起完成，那这样来念经典。所以刚刚解释的一个正确的发心，最后我们能够回向帮助很多众生脱离六道轮回，特别我们要超度消灾，这个都还在六道轮回里面的，来用这个因果来帮助他们。好，大家一起念，来，梁智公禅师三世因果修善报应歌，身为天子是何因，都是西天罗汉身，封侯拜相是何因，前身念经拜佛人，连科发甲是何因，前身尽忠尽孝人，累代科名是何因，前身受戒不犯淫，何家官代是何因，前身都是修善人，子孙贤孝是何因，前身具结善缘人，今生食斋是何因，前身皆因有佛心，子孙满堂是何因，前身敬重二双亲，今生长寿是何因，前身戒杀又放生，今生享受是何因，前身良田住佛神，穿轴着缎是何因，前身舍财装佛身，今生身好是何因，前身中骨住佛神，一家和气是何因，前身同修有缘人，六亲富贵是何因，前身劝人敬佛神，妻贤子孝是何因，前身尽心救济人，有人尊敬是何因，前身尊敬掌上人，朋友许多是何因，前身凉亭施茶人，今生无病是何因，前身舍药救病人，成仙成佛是何因，前身宿世所修行，名扬四海是何因，前身处处结善缘，一家修善是何因，前身待人远朝鲜，一生相结是何因，前身檀香助佛神，聪明伶俐是何因，前身敬重经书人，为僧为道是何因，前身与佛有缘人，说话有权因，前身劝人进佛门，今生富贵是何因，前身救济贫苦人，少年发达是何因，前身年少修善人，若要来生好结果，需要今生发善心，莫道修行无报应，皇天不负修善人，下游十八大地狱，一百八十小狱行，有一有缘是何因，前身茶饭救济人，清白传家是何因，前生礼义廉洁人，有因有缘是何因，前生布施僧道人，美貌清秀是何因，前生打扫佛殿人，居住好屋是何因，前生坐安造凉亭，骑马坐轿是何因，
前生造桥气路人，前福后勇是何因，前生救难解冤人，今生清闲是何因，前生时灾别红尘，眼目光明是何因，前生烧香点佛灯，口能舌辩是何因，前生讲经说法人，善恶到头终有报，迟早报应各有因，做善何须要人见，举头三尺有神明，天有三观察善恶，地有五欲十言君，家有司命察豪歹，每月三十奏分明，莫推善事无前作，许多善事平可行，劝人行善功德大，劝人作恶是祸根，或抄善书劝世人，或施汤药救病人，或行公平并正直，或者食斋念经文，前生作恶无报应，今生但看贫苦人，孤贫穷苦是何因，前生皆因无修行，男人无妻是何因，前生刻薄妻子身，女人守寡是何因，前生妻害丈夫身，子孙忤逆是何因，前生不孝二双亲，今生短命是何因，前生宰杀六畜生，无衣无食是何因，前生轻贱谷米神，六亲贫穷是何因，前生同结不善人，无男无女是何因，前生打鸟毒于人，今生无屋是何因，前生毁庙灭凉亭，痴蠢呆汉是何因，前生诡计暗害人，今生瞎眼是何因，前生指路不分明，今生口哑是何因，前生口业造得深，残疾麻风是何因，前生屈心起祸根，今生吐血是何因，前生昏口念经文，今生丑陋是何因，前生买肉佛前烹，今生病多是何因，前生食肉多杀生，今生坐牢因，前生食多牛犬身，变猪变羊是何因，前生欠债不还人，变牛变犬是何因，前生得多气力钱，变马变骡是何因，前生忘恩负义人，父母早亡是何因，前生打桶射飞禽，妻亡子死是何因，前生皆因骗害人，子孙败产是何因，前生多起抢劫人，瘸手拐脚是何因，前生皆因打多人，风摊债子是何因，前生老子筷子人，微嘴驼背是何因，前生多笑拜佛人，今生缺唇是何因，前生吹灭佛前灯，运命颠倒是何因，前生多方坑害人，打我骂我是何因，前生已是欺凌人，刀下而亡是何因，前生杀生害命人，今生吊死是何因，前生路途装替人，雷打火烧是何因，前生打父骂母人，狐妖蛇伤是何因，前生冤仇结得深，今生饿死是何因，前生米谷凑水人，一家尽亡是何因，前生同结恶业人，今生烧死是何因，前生放火烧山人，谁打沙田是何因，前生江河打渔人，其昌子道是何因，前生嫖赌过害人，大劫大难是何因，前生忘方多罪人，或逆女子伤天理，或妻孤寡灭良心，或是点唱邪淫戏，男女看了照样行，或是文人高才子，
作造淫书害世人，世间好歹说不尽，略表几句善人听。劝君积德存心地，保固来生做好人，信则可入天堂路，不信十恶任你行。公侯宰相要人做，四生六道要人成，烧香拜佛灵感大，报答生生父母恩，父母劬劳养吾身，守身立志报亲恩。若要失缘忘了本，万劫难超永坠尘，南来北往走东西，看得浮生总是空，天也空来地也空，人生遥遥在其中，日也空来月也空，来来往往有何功，田也空来地也空，换了多少主人公，今也空来银也空，死后何曾在手中，妻也空来子也空，黄泉路上不相逢，大藏经中空是色，般若经中色是空，朝走西来暮走东，人生恰似采花风，采得百花成蜜后，一场辛苦一场空，夜静听得三经鼓，翻身不觉五经中，从头仔细思量起，便是南柯一梦中，不信但看桃李树，花开能有几时红，只要做到恭亲相，死后还归泥土中，身随泥土气随风，一片顽皮化臭浓，败坏不如猪狗相，何不当初问志公，生有一时死无二，休向人前夸伶俐，再生志得万顷钱，死后只得三步地，宽有八尺长丈二，仔细思量真个事，若人死后带得去，志公与你亲疏气，心自笑呵呵，功夫不用多，一勾如月样，二点似偏颇，秦处皆有此，成佛也是他，世人高着眼，半点亦无差。好，感谢智公禅师千年来就把这个真理都告诉我们了，一开始讲因果，后来呢讲空性，所以万法唯心造，所以在第十页最后一行啊，很多人买房子买土地，上面写了再生自得万顷田，死后只得三步地啊，所以宽有八尺长丈二，仔细思量一辈子不过如此，真个是，所以如果你这辈子赚了这么多土地房子，若人死后带得去，自供与你亲属去，他说他就跟你写这个保证你，所以我想各位在这一点要多去思维，当然学佛最重要的还是念一下相信因果啊，所以子孙好，外表好，儿女好，家庭有钱没钱，一切一切都有它的因果，所以第一句话叫身为天子是何因，都是西天罗汉身，所以各位有机会短期出家啊，但是这个世间这些大皇帝，那人家都是一辈子出家，所以经典说出家一天皇帝做一世，出家两天皇帝做两世啊，当然也有一个讲法出家十六年皇帝做十六年这样啊，但是意思是说那你如果真心在修行，那你来投胎，那至少都是这些皇帝命，所以每个人得到什么都有他的过去，那这一点各位一定要深信因果，然后各位看到这个哪一点是你自己曾经做不好的，你就要虔诚忏悔发愿绝对不会再犯啊，这样这个业报就会减低，再加上各位有在修行啊做功德啊，就慢慢的把它净化掉啊，但是当然每个人都希望过得好，那过得好叫种善因啊，但是最后呢这八句话心自笑呵呵，功夫不用多，意思是说时时刻刻用这颗心做禽兽成佛都不离开这颗心
啊，不用去跟人家比高比低呀、啊，啊，你的心怎么样，结果就怎么样，半点也无差。所以一切为心造，我们的心引导行为，行为制造命运，那就不断的轮回了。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啊，所以从善恶果报，各位要进一步修空性，因为让你做上帝，做最高的神，福报享受完了，还是要轮回啊。啊，有心念就有轮回，完全的没有心念了，不造业了，轮回才会停止。所以修学佛法分这三个阶段，来，第一个来得人天福报，也就是说你要做人快乐，来世也快乐，那你一定要相信因果。所以念一下：孝顺父母，尊敬师长，不害众生，就守戒律了，常行布施。那这位各位一定要去做啊！啊，持戒布施，那你有人天福报。那现在各位一定要每天忏悔，哪怕一分钟，最好每天能够拿一个钟头来忏悔，分个三个时间也没关系啊。然后一定要忏悔，因为业决定我们的命运呐、啊。那我们一定要把累劫累世的恶业忏除掉。所以各位可以拜佛忏悔，拜忏忏悔，或是你拿一部《梁皇宝忏》自己拜，一天拜一个钟头，拜两个，一个月拜完。三昧水忏、金刚宝忏，如有法师带我们念，更有加持力；没有法师，我们自己跪在自己家里佛前拜，啊，一样。所以一方面忏除恶业，二方面呢，累积功德，持戒布施。那你就会有人天福报。那第二个我们要追求什么？念这个叫中士道，念一下：体悟四圣谛，了解十二因缘法啊。生命是苦的啊，苦的原因，因为不管你升天还是全世界你是最有钱最漂亮的，那还是会生老病死轮回啊。那这些苦都是来自于我们的无明，就是不了解因果，没有空性，对变化无常的贪爱执着叫无明贪爱。无明贪爱你就会生死轮回。所以要开智慧，断贪欲，消业障啊，断无明贪爱，你才能够脱离轮回。所以你要实修，要修道，勤修戒定慧或是八正道，消灭贪嗔痴。贪嗔痴就是我的意思，这个我执生出来就是各种的烦恼，贪嗔痴没有空性，然后你就会贪嗔痴，贪嗔痴就会造业。所以你要得到解脱，那你体悟四圣谛，思维十二因缘法，行八正道，然后消除贪嗔痴。那大乘佛教呢，直接思维空性，念一下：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，如露亦如电，应作如是观，应无所住而生其心，如幻如化看待一切。各位养成习惯啊，看到钢筋看到布，你要马上分析，这个都是暂时的，一切都是因缘和合的，没有永恒的。养成习惯啊，你去爱上一个人你就苦了，我就希望永远看到他，那你就苦了。我希望永远坐这个位置，我希望永远怎么样，那你就会很痛苦。因为你掉下去的时候你就想要抓住它不放，那就痛苦。一切都是一个暂时的，变化无常的，无法主宰的，那你要这样，一切都是如幻如化的，如梦幻泡影，像朝露一样一下就不见了，那你要这样来看待一切，如幻如化都是暂时存在，这样可以啊。就像我们今天来这边大家都很认真，但是它总会过去的啊。但是这个认真所累积的善业愿力永远存在，但是它依然还是时间还是会过去的啊。但是这些你要不要有所期待，过去心不可得，未来心不可得，现在努力努力回向，努力做完就回向众生，回向成佛啊，不执着什么，也不想要排斥什么，一切随缘。那各位要保持空性，所以多念心经，心经可以降我执烦恼的魔，进一步呢修行心经去思维它里面的意思，
去听闻心经的意思，听完以后那让自己的心保持在这个空性的观照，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这个叫中士道啊。所以我们叫五乘共法，佛教就分成五乘，人乘、天乘，这个叫人天福报，这也是世间人追求的，我们叫下士道，有人天的福报。那中士道呢啊，他想要解脱生死，他出家啦，希望证阿罗汉啦，还是没佛的时代辟支佛，他就是体悟三法印、四圣谛、八正道、十二因缘啊，他去实践。然后大乘就直接观空性，再背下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各位都会背。是就是确定了，一切就是诸都是无自性空的，是诸法空相，没有生也没有灭啊，没有干净也没有脏，所以没有增加也没有减少，一切法都像这个空气一样啊，这个空气它只是因缘改变了，它变水蒸气或变成什么，但是它就是这个状态啊。你要认为一切都是这样，没有分别哦，习藏就是花，花就是习藏，反正它都暂时存在，它可能多存在三十年，它可能存在七天 ，OK 了啊。但是三十年七天，它都是一个存在，这个也是一种组合物啊，矿物质融化，铜或铁融化，这就是组合，你要一直分析。不要被他被这个相卡住了，各位站在空性，请问有没有鬼？没有，众生都是空性，鬼就是佛，佛就是鬼啊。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鬼不离佛，佛不离鬼，众生就有佛性。如果你用智慧去看待，用世间法，明明有鬼，因为有业报，有天神，有鬼啊，这是因为有业报。但是站在一个空性，那去超度的时候，那你就要思维他就是阿弥陀佛啊，这是一种悲心，由空性产生的悲心。你念阿弥陀佛他变阿弥陀佛，你念地藏菩萨他变地藏王菩萨。那当然各位你要达到中士道，就是你要保持空性，有了空性，刚刚讲了，那我们开始普度众生啊，因为众生不知道轮回苦，众生都在造恶业，堕落三恶道，众生在执着，所以我们要帮助众生先脱离三恶道，相信因果，进一步让众生有空性，进一步让众生成佛啊。所以这个叫上士道，上士道就是我们的菩萨道。那菩萨道的功修行怎么修呢？自利利他，一方面断除我执贪嗔痴，二方面利益众生。所以背一下，以布施度千贪。布施除了帮助众生结缘累积成佛的福德，最主要对你的目的就要消除我执，我的东西，我的钱。所以各位你要从布施开始修。第二，持戒度毁犯，那伤害众生就伤害自己。各位如果要行菩萨道，要让自己这个伤害之心，下辈子你把我切成肉酱，我都忘了报仇你，也记不了要报仇你啊，各位这个要养成习惯了。有些人说我忍无可忍，那不行，这个还没有修啊，你把我弄成肉酱我还不会，因为我们在修这个的，不能伤害。持戒就代表我永远不想伤害众生啊，一只蚂蚁叮我痛得要死，我还是要保护它，让它找一个安全的地方，不要被踏到，我永远不去伤害它。所以各位不能反咬别人，不能报复别人啊。如果你会反咬报复，你没有菩提心，因为哪一天你就会爆炸，99分好，那一点不行了，你就要伤害人了，报复了，所以要发愿。所以各位来，从今日乃至近未来际，不伤害任何众生，好不好？你要发愿啊，我如果想伤害我就下地狱，你要发愿啊。如果你不发愿你做不到，你还是会想要伤害啊，所以持戒度毁犯。所以我们守戒律不是说世间福报升天，这样我要度众生嘛，第三个阶段我要度众生悲心，我不能伤害众生，伤害众生我怎么叫度他呢？众生恨我啊。所以各位要守戒律。再来，忍辱度嗔恚，那你一生气就会骂对方，就会讨厌对方，就不要见到你，甚至会去攻击对方。那各位你既然要修菩萨道，修忍辱你才可以度更多的众生，然后修忍辱你可以把这个恨嗔恚心生气把它完全的断除掉。
所以我很羡慕那些老和尚，永远都在笑笑，他跟你讲话骂你都还在笑啊。所以人越老啊，